行入无你的春天，怀念诗人叶德。2008年8月23作，2014年2月15念。迄年1994伫总野街的老公寓，对于日本退休回来的你，银色的头毛闪烁，红过赤刺的面腔欢喜。迄代日本时代的风车开始转，开始驶，写出一家之前水印瓶飘撇的形影，写出你我两人亦师亦友的心情。我予你一张一张 copy 落来的收录了啊日子母，你害我一抓一抓汉译好势的超现实。诗伫遮开始夜夜飞，互咱心肝做一个甲做伙，烧酒去找府城杨启昌的木棉花。迄年犹原是1994，伫新楼水印瓶的病床边，老诗人看到咱译好编好的诗稿，已经无力的手垂落来，伊讲事在眼前，渐渐无开的话停落来，伊讲万事拜托。白色的白房，两个白头壳啊诗人，87个伊，64个你，伫历史的海边，点点咧看一只越境的尾夜，无声无息飞入无色的秋天。50个我用海螺仔壳听豆豆啊卷起来的月，照落夜童啼哭的暝。迄年1996，伫科罗拉多河边的福地路，咱有缘参加美西大文营共景来同居。窗仔外是暗迷蒙、无青兼无月的圆国。溪流声中，咱谈着祖国台湾文学的归属。我讲阿娘的话已经强强要拗住，你讲咱应该好好啊来鼓舞。我讲台湾文学真少阿娘的话语的声哨，你讲咱爱互阿娘的话语紧出头。我讲台湾文学家安怎无爱越头写挂母语的灵芳？你讲因惊下语言下了无彩工。我讲无饲毋知轻也重。你讲这爱请你斗帮忙。我讲过去你教我阿本仔的日语，你讲即马你教我台语书写 ABC。我讲无问题，你讲俄罗斯，咱袂爱困，暝无偌长。窗仔外，科罗拉多河对面山顶，天拍扑啊光。咱点点怀想，渐渐醒起来，故乡母语文学的残垣。迄年2006，伫新楼安宁病房，你的眠床边，面目消气，负担敢有放落？头毛落了，烦恼敢有无去？我将你青年时代的旧诗，翻做阿娘的台语，慢慢啊念出40当前迄领褪色的风衣，像一阵风为酒店偏出来，
上天下地，东西南北，我行我的，真是天地苍茫，独来独往，诗人的姿势。你欢喜笑眯眯，讲这是真特别的气味。我讲你10人来早就演讲了解袂少台语诗。你讲这是第一摆有人将你的心声化作台语的文字。我讲刷落来，你写予水印平、吴新莹、过水潭灵魂的诗篇，嘛拢会变做因遮的先摆上喜意的母语。你深情的目睭，那你讲加油啊，老李！我心内酸痛，加油啊，老爷！说讲袂出嘴，唔甘离开你，唔甘甲你来相识。天色渐渐暗，天星闪闪烁。行过12街，行过8月2，行过无边的寂寞，行入无你的春天。